她是她力挺的女演员。我还问她，我说你不会打我吧？她一看我掉眼泪了，然后她就说快跑，她就拿着对讲机就喊开始了。她是她钦定的女歌手，而且那个时候我还在做歌手，第一次能够跟她合作，当时说要剃头，我说行啊。她是曾让他们崩溃的叛逆女，每天就是在很多的 disco 和酒吧里面唱歌，那个时候是在北京唱夜店里面年龄最小的。她也是他们集体爱护的小花朵。说你最近已经先进到这个程度了，我说怎么？说你看看人家电视里什么玩意儿，这是。本期名人房走进演员张瑶，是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优酷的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张瑶。2013，赵薇导演的处女作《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掀起了一场全民对青春的祭奠。而原本还担心自己不够青春、不够漂亮的演员张瑶，此次在片中饰演了一位极品的女大学生，以素颜完美逆袭了这场青春。因为这个戏是以四个女生为主的戏，另外的两个都是新人，可能导演真的看遍了全国的专业的、业余的、各大院校的美女，然后会演的、不会演的，反正看的特别特别特别多。但是我这个角色，他基本上见完我就定了。啊，想男人想疯了。青春是用来怀念的。张瑶和赵薇，一位是生性不愤的北京姑娘，一位是红遍娱乐圈的大众偶像。在他们最美好的年华里，谁又曾预想到二位能携手缅怀他们的青春故事？大家一起工作四个月哈，他让我挺意外的，因为首先很多人都会在问我，我拍完这个戏，很多朋友在问我，哎，他在现场说戏，怎么样？会不会说戏？有一场是我跟我的前男友，就是青梅竹马的那个，我要跟他说再见。反正那一天演了几条，他就跟我说，他说我觉得挺好的，但是我特别希望你能再给我来一个特崩溃的。你知道崩溃这个词儿吧，在我脑子里边是没什么太多概念，就是我搞不清楚人崩溃了到底是个怎么个崩法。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说，他说那个，他说你跟我来，因为之前不是大家也说过他那个删过郑恺吗？就我还问他，我说你不会打我吧？然后后来他说不会，他说你这么大岁数了，打你没用。所以我跟着他后面，我特别忐忑。他就说那个，咱俩聊会儿吧。我说行啊。我说说什么呢？他说，你给我讲讲你特别人生当中你至今不愿意再想起的特别悲伤的一件事情。我说没有。我当时跟他说没有啊。他说不可能。我说真的没有。我说我从小到大过得特别幸福，没有什么特悲伤的事儿。后来他说那我给你讲一个，他就讲了一个他小时候的故事。然后他讲着讲着，我就觉得挺难过的。然后后来他说那你给我讲一个。然后我就给他讲了，就突然间就他会调动你，让你其实当然有了，怎么会没有呢？就我就给他讲了一个我小的时候的事情，因为我爷爷出车祸去世的事情。讲着讲着我就哭了，跟小孩似的，因为就我们俩也是这种特暗的一帐篷。然后我一哭以后，他一看我掉眼泪了，然后他就说快跑，我就马上就往那个现场跑，然后他就拿着对讲机就喊开始，对，开机。就是这样，然后就歇斯底里的演了一场戏，然后他就说特别好。青春是美好的，然而未必每一个人都会像张瑶一样义无反顾，不愿上岸。在享受了歌唱带来的释放感之后，一次偶然的机会，顾长卫邀请他出演电影《立春》。别不管我呀，你直接去背。这一次他却斩断青丝，将后青春时代进行到底。我觉得我性格当中有一点是，就是延续了我小时候那种叛逆和喜欢尝试新鲜事物。对，我觉得我特别期待，就是先开始说要拍这个戏，一直都没剃头，等到快进组了才剃，就我还等了好长时间，然后等到终于要剃头了，我那天特别高兴，因为我很想看到我没有头发的样子，而且那个时候我还在做歌手，就是第一次能够跟他合作，所以他当时说要剃头，我说行啊，就是没，他说你一点都不犹豫，我说没什么犹豫的，我觉得挺好的，我说反正头发也会再长。我后来还是要唱歌，然后要演出，没有头发
就实在是不太好演，因为我也不是那个摇滚女歌手的那个音乐风格，就还我还那时候还是小清新，所以就着急留头发。中间有一段时间我就戴假发套了，因为那头发实在是又不舍得剪，然后又没有型儿，就特别我就特别丐帮，就看着就这人反正特别，你穿再好看的衣服，然后一看到这个头发你都觉得哎呀算了吧。觉得青春是一个大火球。哎，赵北，你能把头发留长一点吗？可以燃烧自己，也可以把别人烧化。我爸爸是军人，所以我们家是非常传统的那种军人的家庭。我妈希望我就是做医生，比如说或者老师。反正要有一个正当的职业。我大概艺校毕业以后，我就从家里面搬出来了，然后就过上了北漂生活，每天就是在很多的 disco 和酒吧里面唱歌，最高纪录的时候唱过8个地方。我觉得那几年我大概唱了6年，唱了6年的夜店，北京夜店我都唱遍了，所以那个时候是在北京唱夜店里面年龄最小的。现在想来我觉得也挺积极的，就是如果没有那段时间我特别毅然决然地坚持我自己要做的事情的话，可能今天我未必是一个歌手或者是一个演员，可能就按照我父母给我规定的那些生活的方向哈，就不知道在干嘛，可能朝九晚五上班了。如果说叛逆无所畏惧是张瑶行走江湖的不二法宝，那么直率的个性也让他结交了很多圈内好友。发完了他的新唱片，然后组织了所有的人去他们家，然后他在天桥底下呢，就买了那些公款，他请了三个晚会，买了三个晚会，说你们看吧，啪，那你去看，不是三个晚会，是苍井空。我呢，比较马虎，然后偶尔呢也干点这个不太着调的事儿，买点这个碟哈，买错了，面儿和芯儿它不是一个东西，对，所以呢，那次他们去我们家，我们做饭让他们等着，所以我说给你们放个碟看吧，我最近买一新片儿，我说特值得推荐一大片儿，然后放进去以后，过一会儿他们就在厨房找我了，说你最近已经先进到这个程度了。我说怎么了？说你看看你家电视里什么玩意儿，这是。我一看啊，哦，是吗？我说哎，我说这个皮儿是另外一个皮儿，怎么芯儿是这个芯儿呢？我说对啊，就我们反正我生活当中是线条有点大。转眼间，张瑶在娱乐圈已经摸爬滚打了10多年。他总会说自己是歌手，其次才是演员。本轮排在最末的歌手是。聊起时下最热门的综艺节目《我是歌手》，他也有着和别人不一样的感触。就是我看节目的时候，我有时候都特有冲动，因为有好多大家特别熟悉的老歌哈，然后经过他们重新的编曲，然后还有现场的跟乐手的合作，就是变得特别的好听。你知道歌手有的时候就是，虽然我现在拍戏，但是歌手在我心里始终是一个特别原始的，就是那个是你最初的梦想，就是一听到特好的歌，然后一看到特嗨的表演，你就特别想从这儿窜起来进电视里头，然后唱两句，就是他是有这种冲动和激情的，特别很难用语言来形容。嗯，所以如果真的有邀请，我特别愿意去。前两天我那个看到阿朵也在发那个朋友圈，因为我们有时候聊天，他也说他有冲动，就是我觉得突然间这个节目让很多的歌手，就是本来大家可能有一点消极的态度哈，但是突然间好像把心里边那种欲望和冲动全都调动起来了，所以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如果可能其他的台或者未来有什么节目，这些歌手能唱的歌手首先有实力的全都去参加了，那不就跟听演唱会一样吗？对。